我发现很多小朋友对番茄肉酱这一类酸甜口的酱菜啊，他们是比较喜欢的。像我儿子去大家乐吃饭的时候啊，一份大份的肉酱番茄意面，他一个人可以吃得完的。所以有时候呢，我在家有空就会给他熬一些那个番茄肉酱放着，给他可以拌面吃。每次做番茄肉酱，我儿子就会提醒我，要多放一些番茄哦。我一般就会用粉番茄、大红番茄还有圣女果这3种来配搭。粉番茄它是甜一点，口感是沙一些，做出来的番茄酱呢就带一些颗粒感。大红番茄就是酸一点，汁水多一些，它可以让做出来的酱啊带一些酸甜感。圣女果是因为它的番茄味呢比较足，这样做出来的那个酱啊味道才够浓。今天没有买到好的牛肉，就用了一小块梅头肉来做这个肉酱。梅头肉它的肉质比较嫩滑，熬出来的肉酱呢也会好吃一些。相比那个紫皮洋葱，熬这个番茄酱我更喜欢用白洋葱，它的味道没那么冲，然后甜味也是重一点。最好就是用绞肉机把它绞得碎一些啦。梅头肉它本身就是带一些油脂，所以炒肉末的油呢就不用放太多，中小火把肉末炒到松散，有一些微微金黄了，就可以把那个白洋葱末给倒进来，继续给它翻炒到洋葱末的香味都出来了。这个时候就可以把番茄倒进来。我这个锅呢就不够大，番茄才分2次下锅的啊。翻炒一下，让锅里的肉末啊、洋葱末还有番茄漏得均匀一点，接着就盖盖，小火给它熬1个小时。调味最好呢就是给它放那个黄冰糖，味道会清淡一点，加一点点老抽呢，让熬出来的番茄酱颜色好看一些。把它揉匀了之后就继续盖盖，用小火继续给它熬半个小时啊，这样做出来的番茄肉酱味道才会好。每次熬这个酱我做的量呢就会比较多，把它装在密封罐里，放冰箱冷藏可以吃好几天呢。这一罐看起来是不是很像那个辣椒酱？剩下的呢我会给它装在小罐里，放在急冻里面，这样呢就可以放久一点。今晚我们家呢就是吃番茄肉酱意面，自己家吃呢就可以放多一点这个番茄酱啦，很香的。我还打了一杯那个莲子杏仁糊呢来配这个番茄肉酱意面。